愿意缘根为着咱的爸上帝，愿怜悯甲疼痛，为着每一位主所疼的兄弟姊妹。主讲，恁着脱去恁旧的性情，着穿起来，穿啥物？穿伊圣洁的新衫。因为恁本是圣的，上帝是用安尼创造咱的，主救咱，因带咱，就是要到伊的面前，用心来穿起真正圣洁的衫，诚做上帝疼的百姓，诚做上帝宝贝的囝儿。主的应允伫咱的中间，通过今日圣的礼典，通过今日的洗礼甲圣餐，搁一摆咱来证明即个真理，伊无弃杀咱每一个人，上帝无弃杀咱每一个人，他没有放弃我们，那这不要放弃你自己。这是新年的第二礼拜。第一礼拜，咱有新的中级首长单工来就职；第二礼拜，咱有洗礼甲圣餐。所以，互咱通看见，对伫咱的教会，对伫咱的信仰，咱一直咧行，咱一直往前顶行，往主所为咱定着路咧行。那这，咱刚开始。用着火热的心，用着上帝所予咱看见奇妙的事，咱做伙同心来行入即条信仰的路。总是即条路要行，主讲，就先脱去你旧的性情，互旧的过去，新的才会来到。旧的若无过，新的会来。主直接所强调是讲，叫咱细心研究。就旧的拢毋好，主一只所强调，迄个旧有伊特别的意思。伫咱今日所读的经文，咱就要做伙来看，啥物是着脱去遐旧的代志，上帝所无欢喜的，毋是咱基督徒所应该爱有的。脱去，主讲咱着脱去旧的性情。亲像咧脱一领衫共款，脱到啥物程度？毫无保留，将你身躯顶你所有一切，无论是你挂你穿的，全部拢脱掉，脱互穿去。你若无安尼，无法度诚做迄个互旧的完全过去的人。咱逐工拢有洗身躯啦吼，有无洗会紧放？拢有洗啦吼，咱洗身躯拢有一个经验啦吼。逐工洗身躯时阵，衫拢爱换一丝新的嘛。特别是有做工课流汗时阵，一定爱换。咱敢有迄个经验，干若换衫无换裤，啊是干若换裤无换衫，是讲看着清清气气。无拄捌拄过吼，有一工嘛是安尼流汗，是讲哎这看起来着。衫是有垃圾爱换着，裤换着清气清气。但我去洗身躯出来时吼，甲换一领新衫，啊甲穿去，感觉袂歹。但我要搁领迄领裤要穿起来时阵吼，会较输一个有新的妇人啦。啥物意思？闻着家己迄臭酸味，家己就挡袂了。我即领裤换着无垃圾，哪会味遮重？无怪大家看着我叫阮洗身躯。当你无脱起来，无去洗时阵，你拢无感觉。啊，迄本来就你的味啊，你着习惯啊，偌遮久啊，你已经习惯。总是即个习惯，你所习惯的，毋是上帝所看最好。上帝讲，我要互你穿新的，啊，旧的着拢爱换掉。你若无换掉，到尾你嘛会发现新甲旧袂合，新酒甲旧皮带袂合。脱去。是着完全脱去，所以伫新年一年，咱爱问爱家己，哎呦，伫过去的这日子，伫过去一年中间，我敢有啥物是放袂落的？有啥物
压着我的心，抓着我的心，互我袂困袂好势，互我日日忧怨、操烦、忧愁，感觉毋愿的。主讲遮拢爱脱去。你若无脱去，伫新的一年，上帝所要祝福互咱的，你得袂着。福杯的杯，你若无甲换清气，生的袂当倒来。旧的你若无甲用掉，无甲啉掉，伊藏的臭酸。主讲伫新的一年，互你的杯清气，互你来领受我新的稳定甲祝福。伫新的一年，我所互你新的目标，会爱用安尼，你才行会落，若无你行袂到。清气咱家己，脱去所有一切的垃圾污秽。主命令咱爱脱去到伫完全。主命令的话是讲个啥听？第一个，互信伊的人听。你若要信耶稣，主讲你着脱去，你着照安尼脱去。因为你若无脱去，你就袂当称做是一个信耶稣的人。信伊人要脱去，自从你要对毋信到伫信的中间，你要脱去啥物？可能较早以前，较早过去着可能有信其他的，是讲有无神论的，但是有一寡无好，可能拜拜缀人迎喜，缀人闹热，是无好一寡习惯。主讲你若要信伊，你着爱安怎完全弃散过去，遮一切无好的，才有导致信伊的人身份。主要求信伊的人爱脱去所有一切外在的物件，外表的物件。厝内讲较早可能有采一寡迄种形象啦是讲迄不敬，拢爱甲清掉，爱互厝清气。可能有揪一寡符插伫面床头是插伫倒的，吊伫倒，搭伫倒的，拢爱甲清气清气。可能你有去佚佗的时阵，摕一寡游览品转来，人为的人迄是人生命咧拜安尼，咱嘛毋知当做既然去买转来，全部拢清掉。你若要信主，就互你的家庭所有一切外在看到拢是清气的。清气为着要啥物？可能属于主的物件。人对你的家庭、对你身躯所牵扯，一看才知讲，这信耶稣的羊后是日价，厝后吊是日价，后迄种便利圣经的经节，这信耶稣无毋对。莫互人去到你的家庭去看，这有知了即摆这是信耶稣，是拜拜安尼看拢无安尼。将你所有一切外在物件拢清去，清去，主的祝福才会临到。因为主耶稣嘛讲，一个人袂当侍奉两个主，你袂当侍奉主耶稣，阁想要侍奉你家己所想的。只有一个主，你着信，嘛是着爱信，你才有得到对主来祝福。主讲完全脱去，是互第二款人。这个命令是互第二种什么款的人？你要军队耶稣的人，军队耶稣的人要怎脱去？拄仔咱圣经章读，对你一个愿意相信主耶稣的人，你所着除去的，就是咱所读的圣经章。伫哥罗西书3章50，伊安尼讲：奸淫、误会、邪的心情、歹的私欲，以及贪心，贪心嘛是拜偶像，这一切拢是外在，你爱除去。若无除去，你袂当称做是一个信耶稣的人。你若要做一个军队耶稣的人，耶稣甚至搁较强调，你着做啥物？伫第8章讲。除去恁心内一切的怨恨、生气、恶毒、诽谤，甲喙内见笑的话，无伫白贼相骗，因为恁已经脱去旧的人甲伊的所做。耶稣对进一步要军队伊的人要求啥物？你毋嘛外在爱脱掉，厝爱改变，环境爱改变，穿插爱改变。甚至连你心内所想的、你意念所放的，拢着改变。若无你无法度缀上帝话伫你内面，无法度互主的话名充满伫你内面。
你就会参像我共款，敢若换关顶的衫裤换，连你家己都挡袂了。你就参像迄耶稣讲，伊家己啊身躯拢清清气，心内嘛清清气啊，甲鬼拢赶出去啊，结果咧，你无互主充满伫你的心内，结果迄个鬼出去佫带7个比佫较歹去啊。所以清气咱的外表是第一步，信主是第一步。总是当咱心内建立成做一个基督徒时，咱来面对就是咱心内一切遐无好的想事甲意念，你爱对付伊，将伊钉死伫十字架顶，直到安那，伊完全消失伫你的性情内面，互人看见你所讲的，听见你所讲的，就是一个新创造起来。哇，这个无简单。较早信主进前知影，即摆信主了，竟然不得了，遮尔啊好的性情，遮尔啊好的活命，遮尔啊乐观，共款面对代志，伊竟然叫我平安，袂输咱安那有天有上帝咧帮伊担报错。当你的朋友若感觉讲你安尼安安稳稳，袂输咱袂晓袂记住，你就甲讲，对，因我有上帝咧甲我担。虽讲我嘛是参你面对共款。爱认真照是通读，虽讲公司咧裁员，也无讲我袂裁着，但是我有上帝。今日我若互上帝祝福一只，我会当做更较好。就算我用裁掉，我去另外一间上帝赐福比我即摆更较好的工作。无论我伫啥物款的境遇，我的上帝甲我伫咧。只要上帝若甲我伫咧，我就永远无离开伊的福气，无离开伊的祝福。安尼我要惊啥物？耶稣讲，每一个信伊的军队里啊，你着脱去你外在一切，你的环境，定心用信来成做你的记号，做一个真正基督徒来称起来，称起基督的款式，互伊的活命充满伫咱的内面，这才会当称做是真正基督徒。脱起来，称起来，佮成做一个基督徒，这是一个过程。咱嘛因为迄个过程看起来真长，我即马做袂到，就感觉我无法度。即个过程是安怎？你不断日进，不断认真对付，认真来行，认真来做，一日一日你着做比哪来哪好，一日一日你着哪对迄个目标哪来哪规划，就亲像咱咧教囡仔9×9乘法表共款，你嘛无可能教一届恁囝就了袂互你听。那安尼你可能嘛爱听着，即我敢有跑毋对，因为我数学都拢不及格，阮囝仔教一届就了。囡仔嘛是爱豆豆学啊，你背一届伊背一届，你背一届伊背一届，过来安怎？伊家己背互你听，啊听你背明仔载背后日背，背几项伊背到安怎？背到伊拢背起来，毋嘛背起来，过安怎？看着伊还甲运用，哦，伊会晓1、2得2，伊嘛会晓2、1得2。伊袂讲正病袂晓变落来就袂晓，伊晓活用这一切。所以咱信主嘛是有伊的过程，毋免惊。当你信的时候，你开始咧行的时阵，上帝就甲你伫咧，主会伫你的身躯边陪伴你，伊会用圣心来提醒你。哎呦，这个做生意还袂改着哦，这还无够完全哦，这毋是我欢喜的哦。上帝用圣心来提醒咱，闪避迄个无好，面对咱所着改变。就你信主了，上帝就爱你去逃避过去你所无愿意面对的。较早搁含人讲的，大概拢叫人讲。当你信主了，上帝互你足一个机会，叫你家己讲。虽讲摩西伊找照讲伊口才歹，上帝找亚伦伊的哥哥帮伊做法着，到尾其实嘛是摩西家己咧讲。上帝互摩西真侪机会来学习面对伊家己的惊吓甲软弱。信主，咱就是爱面对所有一切心内以及外在，保守着上帝创造咱的一切。上帝是用好创造咱的，所以一切若无好的，上帝拢会互咱有机会拄着迄款的环境来学习要安怎挖靠伊来拄去，互你变做一个真正勇敢、壮大。有新的活命，有信心的气力，是上帝囝儿的款式。咱想想，咱若是上帝真正的囝，上帝的观念咱有无？有。上帝的应允咱有无？咱有。
上帝迄个统治万物，互万物看到上帝是幸福的观点，咱有无？有。安尼咱要惊啥物？兄弟姊妹，咱的主到伫世间，就是要帮助咱恢复伫咱的身份，毋通惊你的环境，毋通惊你性命所拄着，因为你拢会当倚靠主来牵引。你袂惊，只要信主，你就得救。所以主即两个得救，其实已经包含完全一切。得救毋嘛，互你面对这个问题，解决这个问题尔。得救嘛，搁一摆恢复你的心神，恢复你的信心甲勇气，互你搁一摆明白知影，我是上帝囝。我有阳光美丽，我有治理的权柄，我有人的尊严，有上帝优先，我有基督的性命，通互世界来改变，参像上帝国临在共款。这是咱每一个基督徒所领受的应允。主来就要帮助咱换新咱的生命，帮助咱脱去咱所有一切垃圾甲污秽，直到咱完全参像主来领受即款完全丰盛、圆满基督徒的人生。除了脱去，主嘛爱咱做一件代志，叫啥？穿起来，毋通脱着跟爱穿起来。穿啥物？穿主的衫。穿主用伊的活命所想出，互咱迄领白惨像洗的衫。即领衫有主的记号，即领衫有主的保卫，即领衫嘛是帮助咱搁一摆用即领衫来掠走咱一切垃圾甲污秽，互咱有即领衫成做一个记号，我当是上主的，我上主耶稣，我是主的羊，我是伊的保卫所掠走。我用即领衫也成做我的勉励，我毋嘛要有即领衫穿伫我的外口，我嘛要互主的活命充满伫我的内面。